天我们要做的实验是下雨了的自制雨量计。材料：漏斗1个，平底直筒的杯子1个，直尺1支。上面的刻度。好，那做法是：一、雨天时选择平坦空旷的地方，将漏斗置于杯子上做好。漏斗的开口与杯口差不多大。二、经过24小时时后，用直尺测量杯中水面的高度，便是这24小时大致的累积降雨量咯。好，那这个是表示我们下过雨之后，我们再去看你杯子上面的刻度，就可以知道这2天下雨的雨量累积的雨量是多少哦。